老公，嗯，你看我给你买了一个新手机，你看你那个手机吧，摔成那样了还在用，还老死机。老婆对我太好了，我早就不想用这个了。我生气。干嘛？喂、哎，有病哦！确认过眼神。진정 즐길 줄 아는 여러분이 이 나라의 챔피언입니다. 嗨，玫瑰，十年不见，还这么漂亮。是什么让我更美？是肌肤吗？不是头发，我要给它更纯净的润养。我的欧莱雅精油润养吧。你不要骗你自己啊，其实你是爱我的。你身边有很多女人缠着我，我都不理，你为什么不好好把握这个机会呢？那亲一下总可以吧。嗯。我的帅气已经不允许我再这么低调了哦。那我长得不比他强啊？就我这颜值，这往日小伙往这一站，农村卡哇伊，城市小清新。你不要骗你自己啊！其实你是爱我的。你身边有很多女人缠着我，我都不理。你为什么不好好把握这个机会呢？那亲一下总可以吧？嗯。戏呢，明天晚上就要公演了，剧本你背熟了没有？背熟了，你放心吧，我还悄悄做了首歌呢。老爷一看到丫鬟就唱了 Let's go Put on lay the gateway So my fault。 哎，七叔啊，你演的这个老爷呢，他是一个中国人。
还记得你答应过我不会。今日我虽死，却还是西出霸王防脱，头发不再脱，中药世家。霸王，出来让我打你一拳！啊，呸！先生啊，这个胎是不是你吐的呀？哎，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怎么样？有什么问题吗？哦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哎，知道谁吐的就行了。哦。拍来，没完没了啊！你疯了？这下没搞头了。为什么金金姑娘对我这个造型完全没反应啊？别以为你长得帅，我就不打你。你这种爱恨分明的个性，我好欣赏你。其实你很漂亮的，很完美啊。但是你不要老把头发挡住自己嘛。嗯，来来来来来，来嘛。哎，来看着我，看着我，看着我，看着我。你看。翻身了啊！快点儿，预备，三、二、一。爱就像蓝天白云，晴空万里，忽然暴。让我做你的眼睛，说那样你才看得清。首情歌唱给你听，把你当作天上星，为你去过断崖边，我也曾为你踏山巅，为你不是命。干什么呀你？你要唱歌的话，到那边山上去唱。神经病才在这里唱歌呢。左贤，你要亲我一下。你叫我亲我就亲，那我的形象不是全毁了？你说谎，你不敢亲我，因为你还喜欢我。我。我已经说了不行了，你还要完全不理人家，受得了受不了。高考生睡得很晚，起得很早，但是有一个人睡得更晚，起得更早，为了他高考加油。没有办法，我就是这么强大。追不上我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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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这什么？其实说分不开的也不见得。